过年要到高速公路局昨公布疏导措施，提醒过年时要出门要先看高速公路的资讯。另外，国土警察也提醒，去年国道发生70件的死亡车祸，其中有19个人过往是因为无下安全带。也拿国道死亡车祸的第一名是伤过忝煞来洗神。从启动后，咱的轿车伫变去了后是规个密密麻麻，后壁想要行车袂赴闪搁弄起哩，车顶的乘客疑似无下安全带，弄一个飞出车外。这个车祸是发生伫去年10月，国道3号云林古坑南下的路段，造成2死不幸的意外。去年伫国道是总发生70件死亡车祸，其中有19个死者是无下安全带。国道警察局对去年10月开始嘛，伫国一的湖口路段装 AI 执法设备，自动辨识过路人敢下安全带。统计113年全国国道取缔未系安全带总共161814件，在导入 AI 执法辅助系统上线后，目前约可增加1个分队举发该违规单总件数的11%。高公局嘛提醒过路人，高速公路行车的速度真紧，若是无下安全带，若启动到的时阵，车内的人员将有可能对头前冲动，也是互喷出车外，甚至阁互其他的车弄到造成严重伤亡。另外，根据高公局的统计，较早各大国道的死亡车祸内面，肇事原因第一名是分心伤忝，无注意车前状况，过来是超速等等违规，第三名是不当变换车道，其中因分心和伤忝造成事故，对过去以来一直拢真严重。较早都有一个游览车的驾驶。因为无够面，疲劳驾驶，佮超速超车弄互难，佮冲转去内侧车道，造成4死22伤，互云林地方法院判3年6个月。交通安全协会认为讲，疲劳分心的状态，大家人无共，建议参考国外甲无共车道定无共速限，互速度会当稳定，佮帮助保持安全距离。都是因为车间距的不保持，所以一旦发生这种所谓的突发状态的时候，就没有办法反应了。要标示每个车道的最低速线跟最高速线，让速度来分道。高公局提醒讲，今年旧历过年连假，各道暗算会出现一大堆返乡含旅游的车流，过路人一定要下安全带。赛车的时阵保持专注力，随时注意路况，和保持适当的行车安全距离，才当伫紧急状况的时阵随反应，降低事故发生的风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